青年夜市甜甜圈名店前，一名白衣男子上前购买，老板热情迎接。这时男子掏出500块要买甜甜圈，但这500块竟然是假钞。想到这个怪怪的，然后他后来也没有回来取餐，然后后来就发现说真的是假钞，就觉得心情很复杂，然后当下是蛮气愤的。老板气愤不已，就怕有其他摊商受害，赶紧报警。警方获报巡线，找到这名男子。我真的是现金办吗？啊！现在支票给你看了，我们给你看支票，就会照货币啦。有支票，你拿钱去骗人呐！男子见到警方不停回嘴质疑，还是招警方上铐逮捕。今日高雄青年夜市至少有5个摊商纷纷收到100元、500元假钞，让业者蒙受损失。警方调阅监视器，以车追人，找到这名48岁的无业男子，并在他的租屋处查扣伪钞一批、列表机5台、指甲油22瓶。初步了解，男子已经制作伪钞2个多月的时间，有30张假钞流入市面。指甲油画防伪标线，并持假钞在夜市消费变现，那全案以违反刑法、伪造货币等罪嫌移送。另外，在凤山区也有连锁饮料店收到100元假钞，不排除是同一名嫌犯所为。警方要持续追查，不让业者辛苦赚的钱白白受骗。三立新闻朱伟达、陈渊高雄报道。